Hello， 大家好。今天在路上捡了一个乌龟，这全是泥巴嘞，拿回来给这个小鸟作伴吧，跟2只小鹦鹉作伴，放到那里面去，看它什么反应。来，我先把这个打开啊。我把它放进去，看什么情况。来，看会不会啄它。呵呵，小鸡看傻了，我操！呵呵，小鸡吓晕了，小鸡都吓傻了嘛。这乌龟这个头伸出来，把这乌龟放进去，会这个2个小家伙欺负它了，整它了，你看，然后小呆呆坐上到它背上去了，幸好这乌龟的头能缩得进去，不然的话，它把它头都啄掉了。2个小家伙在欺负它，把它拿出来了，不然这个乌龟啊搞不过他们2个的。拿出来了。这乌龟我从鸟笼里面拿出来了，帮它洗个澡。来洗一下。你乌龟你也不会怕水吗？洗一下看这个颜值。你乌龟你也怕水吗？这肚皮也蛮漂亮的。网友们，这是什么乌龟啊？有没有见过啊？这是不是金钱龟啊？这我在那马路上捡的。有人知道这是什么乌龟，跟我评论一下，到评论区，谢谢大家。这个乌龟早把它洗好了，这颜值就高一点了。往我这边爬的，乌龟本来就不怕人。往我身上跑，往我身边跑。这宠物龟。